天就打你馆长，看你敢不敢跟我打。不要在那边放狗屁啦，他的馆长杀猪工嘛，杀猪工给你看啦、啊。统神乐狠话，明年打你，馆长反击，看我杀猪工。为什么没事蹦板会跟统神吵起来？哦，两个人还直播，这位就前面价码都谈好了嘛，然后照着剧本开始演。不是，要跟馆长你讲一句话，你打假的不代表别人打假的。你自己犯贱，那是你家的事，不要扯到别人头上。自己犯贱，管好自己的嘴，好不好、啊？管不住那张嘴、欸，明天就打你馆长，看你敢不敢跟我打。不要在那边放狗屁啦，反正你要打，我公司很好联络的。你如果要找馆长打拳。你自己去跟我经纪联络。统神用力劈战场了，因不爽被馆长爆跟蹦板拳赛是演的，直接叫嚣明年打馆长，馆长回击了。有钱你就来谈，是他说要跟我打，我是不会去欺负动物，我不会去打猪。你叫拳上发合约来嘛，钱来嘛，我们就走啊。他自己都拿八位数，就是千万的拳酬嘛，不知道签到哪里，他自己讲的啊。那我也相同的价值啊，我也要千万啊，看拳上怎么来谈嘛，你叫他来跟我谈嘛。问题是你就讲讲而已嘛。同时很奇怪啊，同时人家讲他的时候，他都说干你什么事啊？你讲别人的时候都可以，我们都不能讲你，讲你就要被你说干你什么事，干你娘的啊！你讲林北都可以，他就是这种逻辑啊。你怎么跟他讲话？讲话就没有诚信可言嘛。照你这样讲，你说明年打我，明年你没有找我怎么办？你不就笑话吗？我们不要打拳击嘛，拳击就打个拳而已，又脚不会断，头不会被扭，手不会被安巴，也不会断，也不会被踢到肋骨，也不会。被摔嘛，打 MMA 你是八位数嘛，你叫拳商单位跟我讲，一样八位数走了没问题啊，我跟你打绝对票房很好，至少馆粉会去看，至少大家会去看啦、啊、看馆长杀猪工嘛，馆长你要干什么？杀猪工给你看啦、啊、在八角笼上面杀猪工给各位看。不要笑，不要笑。